来看看顶级速度，奥特挑战所有形态的马桶人速度比赛。好家伙，这么多马桶人，咋可能比得过？奥特，我是你的好粉丝。安排。好的，首先上场的是这三位，两只普通形态的马桶人和一只面具马桶人。那么我感觉这三位的速度应该都差不多吧。你们看这个马桶人的组装方式和青蛙一样，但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就在马上到达终点的时候，面具马桶突然停了下来。好家伙，本场比赛究竟是谁获得了胜利呢？万万没想到，面具马桶的最后一跳居然让他获得了第一名。那么第二场比赛，将这个目前速度最快的面具马桶遇上这个寄生马桶和警长马桶，大家觉得他们三个的速度谁更快，也可以在弹幕上预测一下。说实话，奥特本来以为这个寄生马桶的速度非常快，但是这货在这场比赛里竟然是最后一名。然后呢，面具马桶竟然和警长马桶不相上下，但是最后还是面具马桶起跳获得了本次比赛的胜利。这个时候咱们得给面具马桶施加一点点的压力，直接派出这个强大的人形马桶，另一个 DJ 马桶，我对他抱的希望并不大。那么比赛开始，在下路冲啊！我万万没想到，这个人形马桶人居然跑这么快，并且这次的 DJ 马桶好像比面具马桶更快一点，最后能否超越呢？哎，这次的 DJ 马桶居然获得了第二名，牛逼！那么接下来咱们派上两种不同形态的基曼马桶人。比赛刚一开始，两个基曼马桶人就纷纷发射镭射激光，但是你看这个飞行的基曼马桶，合着你只往高飞不往前飞呀、啊？好家伙，还停在这里了！哎呦我的妈！那么为了比过这个人形马桶人，咱们派上这个天使马桶。天使马桶人的表现并没有让大家失望，不仅拿下了第一，并且还甩开了人形马桶人好远。接下来为了超越这个天使马桶人，咱们只能派上拥有着整整六发推进器的火箭筒马桶人。好的，比赛开始。哎呦我去，这场比赛没有任何悬念，火箭筒马桶人拿下第一，牛逼。接下来咱们用这个多头蜘蛛马桶人和迷彩马桶人试试看能否超越呢。这一次虽然蜘蛛马桶人的腿非常多，但是这个火箭筒马桶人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另一个迷彩马桶人甚至放弃了比赛。那么我看到上次的评论区里，很多人都说这个闪电马桶人是速度最快的，接下来咱们直接跑到终点看看他的速度究竟有多快。哎，这闪电马桶也太快了吧！棒，牛逼！